道之宗旨，敬天地，敬天地，礼新平，礼新明，爱国中师，爱国中士，尊品忠礼，敦品忠礼，好父母，好父母，重师尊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信朋友，好乡邻，好乡邻，该学向善，该学向善，刚明五伦八德，光明五伦八德，千法五道圣人之二旨，千法五教圣人之二旨，合尊处为公上之高礼，啊尊属于公上之高礼，悉心直路，悉心直路，照见修真，照计修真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体法良知良明之至善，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，依律立人，去念立人，依达达人，去达达人，万世界为清平，万世界为清平，化人心为良善，看人心为良善，记世界为大道，记世界为大道，礼运大当天，礼运大当天，大道之行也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，天下为公，宣贤以灵，宣贤以灵，刚信受恶，刚信受母，故人不道亲而亲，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道主其主，不独主其主，树木有所种，主诺有所种，作有所用，种有所用，有所长，又有所长，万化何道，关官可度贵职者，大有所用，大有所用，男有分，男有分，女有归，女有归，好学以其地也，学其地啊，不必壮于己，不必壮于己，烈学以不出于心也，力学其不出于心也，不必为己，不必为己，是个何必而不必，是故无必而不兴，道chấp乱接而不作，道chấp乱接而不作，故为何而不必，故为何而不必？是为大党。赞赞赞！来，太上清净经。太上清净经。